国内某佛寺一直在做护国卸灾三十新年佛事，说最近有几位同修看见在寺内大榕树下有无数朵的大莲花缓缓移动，但没有向天上升去，请问老法师是否因为工作上没有做圆满，如牌位及书文没有活化，才使莲花不能上升？这个护国惜灾三十新年的佛事，我不知道他做的是多长，有七天的，有49天的，有100天的，啊，莲花上升呢，应该是在他圆满的这一天。如果圆满这一天呢，看到莲花不能上升呢，也算是不错了，啊，比莲花被你看见了，啊，当然上升是很好的瑞象，啊，那么你的猜疑是不是这个发挥做得不够圆满？这个可能有这个原因，啊，真正做圆满的是一定有很好的瑞象。